大家好，我是 Sarah， 欢迎大家回到每周近况更新啦。大家有发现我的背景不太一样？对，我又回到台湾啦，这次要回来过年啦。不知道大家都怎么过年的呢？今年就想说，其实也是很久之前就计划好了，就想说要回台湾过年啦。那我这次会回来1个月的时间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后面有时间再来跟大家闲聊一下啦。好的，那今天有6个活动要跟大家分享啦。那今天介绍的几个活动呢，有几个活动都是我在上一集每周近况更新、每周活动有跟大家分享到的，但是那个时候还没有很多的细节。那今天拍影片的时候，终于有这些活动的细节出来啦，所以就是在跟大家分享上礼拜其实有介绍过的活动。第一个活动就是 Dial Vancouver 啦。那 Dial Vancouver 就是1年1度的美食节嘛。如果你是美食饕客的话呢，真的是不可能会错过这个活动。那我觉得非常方便的是，它的官网上呢，你可以选择餐厅，或者是选择价位，或者是选择你想要吃哪一个国家的料理，或者是你用地区来选择，就是可能离你最近的有参加这次美食节的餐厅。刚刚有说到可以用价位选择嘛，它有推出了3个价位，分别是25元到35元、35到50元、50元到65元。这3个价位呢，你就可以吃到就是相对平常划算的，因为它可能会是一个套餐的方式呈现，你就可以吃到经济又实惠的套餐啦。除了这样之外呢，他们还有抽奖活动啦。那抽奖呢会有20张总价值高达1500元的餐厅礼券。抽奖资讯的话呢，大家可以在 follow 他们的 IG 或是官网咯。另外，除了餐厅在1月20号到2月5号这期间内呢有推出特别的套餐、特别的价位之外呢，还有餐车的美食。餐车美食节是在1月21号到29号，这时间比较短一些，地点是在温哥华的美术馆前。平日的话呢是从早上11点一直到下午2点，假日的话呢就是从11点开始，但是结束的时间不一定，因为有可能假日人比较多啊，那他们可能就会更早休息，就是餐点卖完了嘛。你在吃餐车美食的同时呢，你还可以看到美术馆前面呢会有 Lunar Fest 推出的装置艺术灯笼。那 Lunar Fest 的活动呢，等一下会再跟大家分享啦。接下来是热巧克力节，上次呢也有跟大家分享，但是上次还没有公布有参加这个热巧克力节的店家有哪一些。那今年总共有95间的店家推出140款的热巧克力。没错，热巧克力也有非常多的变化，而且我觉得就是非常有趣的是，他们都会帮这些热巧克力命名嘛，这些名字会取得非常特别。因为有95间这么多，那要怎么选择呢？那你也可以透过地图来搜寻你想要喝的热巧克力，其实真的非常多间，所以大家可以到这个地图上来去搜寻啦。除了喝热巧克力之外呢，还可以在 IG 上打卡抽奖哦，一样是总价值高达1500元的礼品卡。接下来有3个活动呢，都是跟过年有关的。第一个春节活动呢是在 Chinatown 的 International Village Mall 里面。这个 mall 其实我以前还蛮常去逛的，因为以前住市区的时候呢，这个 mall 里面有一个 Cineplex 电影院，还有呢有 Yokoyaya 就卖一些日本小物，所以我以前还蛮喜欢去逛的。那今年在这个 mall 里面呢，也有春节的活动。今年是兔年，所以他们很特别的是，除了春节的一些活动之外呢，他们还有和一个专门拯救被遗弃的野兔的一个慈善机构合作，透过收养寄养来帮助这些兔子们找到他们的家。所以现场会有一个兔子小屋，大概30到50种不同种类的兔子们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到现场去，你可以跟这些小兔子们互动，可以喂他们吃东西啊。同时，你如果喜欢兔子的话呢，也可以考虑要不要领养啦。现场还有以兔子为主题的工艺品和礼品的摊位哦，还有财神爷可以合照。在1月21号到22号这2天的时间，就是除夕和大年初一的上午11点到下午5点就有这个活动进行啦。再来这个春节活动呢，也是在 Chinatown， 是在中山公园一个春节活动，时间是在1月21号的早上11点到晚上的6点。中山公园里呢会有一些春节的表演，像是有古筝啊、舞龙舞狮啊、茶道啊、书法等等的，还有像是有一些艺术品和手工艺品在里面贩售。那大家记得要先在他们的官网上购票哦，因为现场可能需要排队嘛，需要等一下时间，而且呢票数有限，门票是11.98元。再来第5个活动就是 Lunar Fest， 这个活动呢是从1月20号开始，会有一系列的表演演出，感觉好像过年在温哥华其实也是蛮有年味的。他们其实每年都有办这个 Lunar Fest， 就是有很大型的灯柱展示在各个地方，非常的有年味。所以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他们的活动就是灯笼装置艺术。那这个灯笼装置艺术今年一样也是在温哥华美术馆前，还有在 Jack Pro Plaza， 还有 Granville Island 这3个地点呢，都有大型的装置艺术灯笼。这3个展区的灯笼会有不同的主题，除了灯笼装置艺术之外呢，他们还有春节的音乐会，是在1月24号的晚上7点半一直到晚上10点，在 Opium 剧院
院还有线上呢都会有春节的音乐会，而且这个音乐会它是免费的，一样要先到官网上去做登记哦。他们还有个工作坊是天然染色工作坊，那我觉得这蛮特别，使用了柿子来做染料，做成一个艺术品。柿子呢，它的汁液沾到手上呢，再去摸其他地方是很难洗掉的，所以就让他们萌生了，就是柿子的颜色也可以变成一种染料的一个想法，可以用柿子的染料做一些衣服啊、帽子啊、皮夹等等的，还蛮特别的。刚刚有说到大型的灯笼装置艺术之外呢，还有可爱的小灯笼啦。那我去年也有拿到他们灯笼，真的蛮可爱的。他们灯笼是由纸艺艺术家设计的，设计了一款既有艺术感呢，又很好组装的一个灯笼啦。第6个活动呢 ，Whistler 冬天除了滑雪之外呢，在1月22号到1月29号呢，还有一个活动是同志滑雪节。那这个滑雪节它其实还蛮久以前就有了，在1992年的时候就开始有了这个同志滑雪节。当时呢，只是一个小型的周末聚会，那现在就是越办越大啦。那你可以购买周末的套票，或者是你可以买平日的套票，你就可以一次参加很多的活动，就是会比较划算。活动有什么呢？像是有音乐会啊、舞蹈表演啊，还有一些夜间的活动。那你也可以单独购买单一个活动的票，像是有喜剧表演，还有1月22号他们活动的第1天的一个 Welcome Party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就可以去参加啦。就是滑完雪之后，还可以留在 Whistler 继续玩乐啦，感觉会非常的热闹，很有趣。但是呢，住在 Whistler 真的是蛮贵的，尤其是冬天，所以我们通常去滑完雪呢就回程了，就很少会住在 Whistler。它的雪票也是不便宜。我们每次去 Whistler 滑雪呢，就是会要觉得滑到回本，就是我们从早上8点，它一开门就赶快上山，一直滑到它关门。Whistler 真的是很大的雪场，超好玩。最后又来到闲聊时间啦。拍影片的今天，其实我才刚回到台湾，早上4点半就到台湾了。然后现在我拍影片的当下，现在是快下午4点。这次回台湾其实也是因为要回来台湾过年。我其实去年没有回台湾过年，今年就想说要回来过年。这次回来大概会回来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其实我还有蛮多库存影片可以剪的，所以我不会特别安排要拍哪些影片。但是呢，大家还是可以 follow 我的 IG 或是 Facebook， 我一定会 po 在台湾吃吃喝的贴文啦。像我今天早上呢，就是一回来我最想吃的呢是摩斯汉堡。虽然我在飞机上已经吃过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7、8点的时候还是很饿，就明明2、3个钟头前才吃，所以我就吃到了朝思暮想的摩斯汉堡的早餐，真的很好吃。还有摩斯的红茶，一定要给它拍一个手，我觉得摩斯红茶超好喝然后我还没有去到超商，等下一拍完呢就要冲去便利商店了那今天就是这样啦，就是大家温哥华见啦也先祝大家新年快乐啦。就是这支影片拍完就差不多快要过年啦，还蛮期待今年的过年呢。今年应该也会玩个麻将吗？其实我没有特别爱玩麻将，但是呢，身边的还蛮多亲朋好友很喜欢玩麻将，还有一定要去买个刮刮乐或是乐透彩，试试手气啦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这样啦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啦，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啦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新年快乐